放弃谁都可以，千万不要放弃自己。生活，你给我压力，我还你一个奇迹。我是你们最爱的胖胖熊呀，我是一头熊，我骄傲呀。一首《大话西游》送给大家，希望你们能够喜欢。山外青山罗外楼，多少自在回眸，却再见不到你温柔。下凡须渡人，五百年情一个粉，不服仙也不服神，却没能留住你的魂。趁我太过可怜，放不下这孽缘，最感恩的女人让我爱你一万年。这一次我要赢，然后一路欣喜，我已忘了我的名，却没能忘了你的情。那是前世欠的债，也算是一份无奈。这一次我怎会败？你看那祥云还在，不想让你去哭，你才戴上了这金箍。不想让你看我输，才不愿做你的夫。世间没了至尊宝，却只有你会去找。哎，这首歌唱的也没谁的，我唱歌好听呀，为什么呢？我是一个聊天主播呀，你们喜欢我吗？喜欢我，咱们就一起聊天吧。我是你们最爱的胖胖熊呀。